您吃的是什么辣？微辣，特别明智。因为我没想到微辣是这样的。是，我也没想到。一路大家好，这里是巴拉。在上海有一家江西米粉，好多朋友艾特我，让我一定要去试一下。Let's go， 一位不用拿号，不用拿号呀。哦，那坐里面就好了呀。好的呀。这地儿特别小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这地儿特别小，我这灯都不好意思拿出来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我这边放这个不碍您事儿吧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扫码点单。他们家有一个特别辣的是吧？是哪个？是经典还是 ？OK， 然后重辣后面写了一个慎选，必须得是重辣。辣。辣呀！完了，幸亏你送我一瓶饮料。重辣的。哎，重辣的，特别辣。一般人吃不了，如果能吃辣的是可以吃。不会有生命危险吧？120 cc 就可以。OK， 那您帮我叫好。这个就是我点的重辣江西炒米粉，辣椒也不多，看起来不错。然后这个是我加的肥肠，这是牛肉，这是我加了一份肚肉。你送给我的是吧？不用不用，我这边有。没关系，我看你跟我太辣了。你不要这么看不起我。上海的辣能有多辣？它不是辣，它是烧，我吃不了。吃吧，来都来了。好主意。放醋好很多。还是辣。一口一瓶热的，2口把这些吃完，还能省点饮料。哇，这个太辣了！老板，再来2个这个，不拿过来我都不敢吃。哦，明白，理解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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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老板，你能不能给我来一个白的，然后我拌一下？啊，可以。好吧，我不想浪费。您吃的是什么辣？微辣，特别明智。因为我没想到微辣是这样的。是，我也没想到。谢谢谢谢。这样口感会影响。没关系没关系。那个这黄瓜丝你可以放在。谢谢谢谢。还好没有点变态辣。还有变态辣？对，你肯定没翻到后面。那幸亏我没有翻到，我要翻到像我这种人，我肯定会点。没问题。能给我一根黄瓜吗？不是这个黄瓜丝，是很辣吗？还可以。你要不要是给你加点青椒这个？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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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帮我拿黄瓜就行。把标把这个牛肉吃晒。妈呀，嘴都疼。自己细看。每一口都要做心理建设。最后一口。这个江西米粉的重辣有多辣呢？就如果今天没有他们5个，我可能已经不在这儿了。好不辣？收了吗？收了，谢谢。快把它拿走，我可没喝这么多。然后目前为止，江西的这个辣是我吃过最辣，没有之一。嘴巴应该是已经完全肿了。还是回送了我礼物。好的，我们今日消费106，别觉得贵，主要是饮料喝多，好不辣。好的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特别遗憾，